时光若水，岁月如风，生活的烦恼忧愁总是接踵而来，奔忙中的劳苦，前行中的清欢，袒露着纯真，寄托着希望。生命从来没有执念和贪恋，没有敬畏和牵挂，望着记忆中跌跌撞撞的自己，不得不强忍着痛从逆境中崛起，让浮躁的心不得颠沛流离，用带纯的心境守着最初的萌动，把往日难得的悸动悄然存放在洁净的角落，独自徘徊在落满秋红的小径，借一缕秋香，用半卷金黄握一份清浅，留一抹安暖，走过繁华与落寞，领略了生命的跌宕起伏，不再为得而狂喜，不再为失而痛悲，竭心尽力之后，坦然接受所有，任红尘纷扰，任时光流转，尽守内心的一份安然，在纷芜之中修养身心，清静如莲，厚积薄发，展翅高飞，一路沧桑，一路风尘，心也安然，坐也安然，穷也安然，富也安然，悠闲中隐匿着忙碌，苦乐中渗透着真情，行到水穷处，纵看云起时，不仅是一种坦然从容，更是一种乐观豁达。无论身处顺境还是逆境，都是岁月对我们的考验，只有一步步取舍，不断战胜自己，才能用坚持与自信去成就心中的梦想。手捉一清新，淡然而浅笑，人生有很多时候需要的不是执着，而是回眸一笑的洒脱，极具阳光，乐观向上，难行能行，难忍能忍，风雪无阻力坎坷，艰辛万苦向前方。只有品尝了烟火红尘的百般滋味，经受了风霜雨雪的千锤百炼，方知生命的可贵。穿过荆棘，走出泥泞，坎坷中前行，痛苦中领悟，只要心怀美好与向往，在纷繁复杂的尘世间安静的修行，忘掉功利，放下执着，不羡慕，不嫉妒，不急不躁，不卑不亢，用一双勤劳勇敢的双手去创造出属于自己的幸福，是一份纯真，守一份淡然，静听鸟语花香，笑看云卷云舒，感知生命的素然与芬芳，每一天都在数着星星前行，让一双众生的眼睛照亮心灵，用情着化圆融归零，带着渴望与自信，带着沉着与厚重，渐渐走向了成熟。独居守心而不寂寞，与世无争绝不落魄，做一个不悲不喜，包容随缘，以心而行的人，静静的生长，默默的绽放，不虚伪，不做作，迎一份明媚于心间，忘掉苦痛与忧伤，见识快乐与幸福，敞开心胸，远离狭隘，简单做人，适时放下，不再纠结，不再负累，一切都会坦然释怀，甘做一朵清幽的白莲，与风雨相伴，与日月同辉，开业随意，落叶自在，徜徉在阡陌红尘，不厌不倦，浅笑而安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